大家發表的意見咧，都係即係俾政府同埋議員聽嘅嚇。咁就下一位係郭志堅先生。我哋今次主席係唔打算聽我哋嘅意見。我唔係唔聽，我覺得你係即係你唔需要淨係話俾我聽啊，好嘛？即係我哋大家都喺度表達意見啊，好冇啊？下一位係郭志堅先生。選民嚟㗎，我知道，係啊，郭志堅先生。主席。古時候有一種民間智慧叫做順口流，主題大多數都是諷刺當權者的不公不義。時局越壞，順口流就會越多，當權者就越會不安心，因為這些都是反映了當時民心的所向。這種文化流傳到今天，就變成了今天的惡搞歌，唱爆政府，唱爆高官，甚至唱爆一些曾經出賣了選民的議員，而這些內容依然都是諷刺當權者的不公不義。政府今天說要立例規管，是不是因為他心虛呢？怕市民透過這些惡搞歌唱衰你，那你就要立例禁止，扼殺言論自由，扼殺再創作的空間。記得七一的時候，我們普羅人民戰隊的成員一邊行一邊唱一些送給民主黨的歌曲，沿途有幾百市民自發加入，氣氛熱烈，反映了歌詞的內容根本上就是民心所向。但是當日民主黨的政副主席竟然不在其中去帶領遊行，而早兩天我拜讀司徒華先生的回憶錄，我才知道原來民主黨從來都是不相信人民的力量，攔在了他們二十多年來聲勢力竭地叫我們上街，原來都只是大戲一場。所以當這條法例尚未成法，我就要將七一當日其中一首最受歡迎的惡搞歌帶入立法會，送給劉慧卿立此傳召。這首歌叫做《民主黨惡毒》，填詞人 Sam Wong。 卿借惡民光宗，今威夠衰還有一隻鐵頭洞，民主黨衰到爆真正惡毒，日夜西環流日思考，倒退民主一不插頭，講清民主派真係冇收，民主黨啊衰到爆，真正下流。密室談判啊跪低叩頭，七一六四一佢有把水抽，唔老實謊話滿口，亂斬議席當走狗。民主黨啊衰到爆，真正下流，中央收編曬咯。走，你從前都已是咁狗，你都遲早踎街頭。我希望無論政府、高官或者議員，都可以透過呢啲惡搞嘅歌曲，認真地去聆聽市民嘅聲音，認真地去回應市民嘅訴求，而唔係去打壓呢一種表達嘅方式，因為人民力量遍地開花。多謝主席。下一位是 Mr. Anthony Evans。